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明星面面观。龚俊，最近是怎么了？龚俊堂食事件之前，因为剧组违反青岛防疫政策，龚俊大名被挂上热搜。不过一会的功夫，龚俊青岛就被撤下来了。龚俊账号辱骂肖战事件之后，龚俊所在的剧组表示澄清，说店员侵犯了个人隐私。最后的处罚结果是剧组道歉，店家背锅被整改。第二件事就是龚俊的几年前的账号问题。龚俊百度账号是十年前搜过唐筛问题之后，在2020年3月的时候吐槽过肖战，肖战粉给爷爬的评论。不过公司给出的公关不是本人发布，也就是间接地证明这是龚俊的账号。谁会布局十年这么一张大网？而且十年前龚俊能不能踏入娱乐圈都不知道，这是质疑的第一点。还有他吐槽肖战也说不是本人发布的，那么2020年的时候龚俊还没有火，他是2021年的时候才火的，当时他人气也不高，可以说都不认识他，那么谁会盗取他好呢？但是肖战正被多方谩骂，管你是对还是不对，看样子龚俊当时也就是一个吃瓜群众，吃瓜群众的心理。看肖战这个事情，他也是参与227事件了，这就是对工作室发的声明。质疑的第二点，龚俊 rush 事件，龚俊这个瓜越滚越大啊，牵连甚广，跟公司老总暧昧，与毒品 rush 相关联。第三件事，龚俊工作室的员工，一位赵又琪在龚俊没有火的时候就一直跟着他，平时在微博上会发一些两人工作的照片，也会相互有亲昵的称呼，甚至在18年的时候，他在社交平台里晒出自己和龚俊领证的博文。有许多人就很纳闷，赵又琪是谁？他身上的头衔很多的，但是最重要的一点，他是龚俊所在公司的副总，并非员工。为什么说他是海西传媒副总？因为从一位网友跟他熟悉的对话能得知，他叫赵毅，而海西传媒的副总就是赵毅，会有那么巧合吗？从其他报道中也能看得出，赵又琪就是赵毅。在扒出后，赵又琪跟这位网友关系不一般，这位网友还说过 rush， 去搜就知道什么意思，大致给个方向。男童虽然12年好像还没纳入，但近期已经纳入了，12年比较久远，但毒品这东西有瘾啊，还是需要查一下比较好。还有粉丝总是说赵又琪是前同事，跟龚俊没有关系，那么就要打粉丝的脸了。在没有提交离职的时候，龚俊工作室的联系人还是赵又琪的名字，已经有网友晒出视频，不知道现在是否能看到，反正上的时候视频还在，评论也都在。道歉之后他就离职了，所以不存在粉丝说的前同事的说法。这三个事件是不是有意图把龚俊拉下来呢？跟之前肖战的227事件有点相似啊，肖战在爆红之后也被一些小打小闹说过，但是都没有当回事，谁知道后面团队不成熟这么被动。而龚俊方反应倒是很快，有黑料立马澄清，声明公关一条龙，只能说流量不好当啊。